需要人照顾。我不需要。怎么又不接电话？要不是看灯亮着。你怎么又来了？我说了呀，我要来照顾你，等你彻底好了为止。我不需要，赶紧回去吧。怎么了？你可以出院了，医生怎么说？你走不走？你喝吧，你买的特别的好吃，都是你喜欢的。在忙吗？麻烦你来趟我家，把你弟带走，越快越好。丽萨，我现在有点急事儿，霍总的生日会我就不去了，你帮我带上好。礼物呢，我已经找人放到门口了，你出门取一下。你到底是怎么了？我一个人住惯了，不习惯有外人在。你可以不拿我当外人啊。我就奇了怪了，你可以去投奔你表哥，你干嘛非赖在我这儿啊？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你需要人照顾。我不需要，我自己能照顾好自己，没那么矫情。以前你是没办法，但现在我回来了。就因为你回来了，我才觉得更麻烦。本来我一个人住挺好的，想干什么干什么，结果你一回来就不停地给我惹事儿，从工作到生活再到我的家人。所以我求求你，好好做你的音乐，不要再给我惹事，不要再来找我，不要再来打扰我，不要再蹭我的任何事儿了，行吗？行。我要不是看你把自己弄成这副鬼样子，我才懒得管你。我怎么了？你家里搞得跟猪窝一样，除了生活必需品，其他玩的装饰的一概没有，连张创可贴你都找不到，冰箱里的东西一大半都过期了，就连那些干货和酱料都发霉了，烤箱、咖啡机、电砂锅没见拆封，包装盒人都褪色了。每天熬夜，饿了你就点外卖，头发掉的满地都是，还有你那黑眼圈，这叫医生挺好？我好不好关你什么事儿？你少在那自以为是。我就喜欢煮猪窝，我就喜欢熬夜吃外卖，就喜欢一个人待着。你少在这嘴硬了，你不喜欢，那也轮不着你来管。我是担心你，我用不着你可怜。林漾，这些年我大事小事全靠自己，突然多出这么多关心，我真的不习惯。这年头谁都不容易，能够顾好自己，别给别人添麻烦，已经很不错了。所以还是算了吧，谁也当不了谁的救世主。走吧。小时候，每次你做错事就大声嚷嚷，越心虚就越嘴硬，嗓门就越大，到现在你都没变。早点休息吧，有需要随时给我打电话。怎么了？这世界很酷。